伟出生于1964年哈尔滨人，中国女演员。1978年拍摄首部影片《她从雾中来》，正式进入演艺圈。1968年参演的电影《咱们的退伍兵》获得第6届中国电影金鸡奖特别奖。1990年凭借《封神榜》中饰演的苏妲己一角成名。在感情方面的傅艺伟并不顺利。1984年，傅艺伟与演员杨晓丹因主演电影《神奇的土地》而相识，结婚后2年就离婚了。1992年，傅艺伟与北京舞蹈学院的教师高度结婚，婚后傅艺伟生下儿子高乐南。2016年2月26日，朝阳群众举报说，演员傅艺伟在亮马河附近的一处公寓内吸食毒品。上午11点，禁毒总队的侦查员会同朝阳分局缉毒队赶到了这处公寓，在里面抓获傅艺伟。对物证，傅艺伟还是拒不交代吸毒的违法事实，以一副顽抗到底的架势，谎称自己病了，一直在家咳嗽。尽管傅艺伟拒不承认吸毒，但随后的尿检让他无言以对。经检测，傅艺伟的尿检呈冰毒阳性。看着尿检结果，傅艺伟这才不得不说出实情。据傅艺伟交代，这不是他第一次吸毒，早在7年前他就接触过毒品。2月25日晚上，他的妹妹傅一敏、表姐黑静环来看他，3个人一起吸食了毒品。如今的傅艺伟让很多熟悉他的老观众都表示认不出，全然没有了当年的气质。如今已经53岁，美人迟暮，因为种种不顺，53岁傅艺伟已经老成这样。离婚了。1992年，傅艺伟与北京舞蹈学院的教师高度结婚，婚后傅艺伟生下儿子高乐南。2016年2月26日，朝阳群众举报说，演员傅艺伟在亮马河附近的一处公寓内吸食毒品，金鸡奖特别奖。1990年凭借《封神榜》中饰演的苏妲己一角成名。在感情方面的傅艺伟并不顺利。1984年，傅艺伟与演员杨晓丹因主演电影《神奇的土地》而相识，结婚后2年就。上午11点，禁毒总队的侦查员会同朝阳分局缉毒队赶到了这处公寓，在里面抓获傅艺伟。对物证，傅艺伟还是拒不交代吸毒的违法事实，以一副顽抗到底的架势，谎称自己病了，一直在家咳嗽。尽管傅艺伟拒不承认吸毒，但随后的尿检让他无言以对。经检测，傅艺伟的尿检呈冰毒阳性。看着尿检结果，傅艺伟这才不得不说出实情。据傅艺伟交代，傅艺伟出生于1964年哈尔滨人，中国女演员。1978年拍摄首部影片《她从雾中来》，正式进入演艺圈。1968年参演的电影《咱们的退伍兵》获得第6届中国电影金